鳄鱼跳不，一起上去，这滑得转。哎，你人呢？看到我在哪了吗？无语。再来一次，我不信我们没有默契。我就信你。哎呀呀！你跳那么慢干什么啊？是你跳快了好吗？你就会吐我后腿。再吵，我等一下把你嘴巴没收掉。看我们的小动作，简直是双包牛啊！默契关卡，简简单单。 主管怎么过啊？等蛋糕过去了，你马上跳。OK，你OK，给我毛，你倒是跳啊！哈哈，我还以为要全部过来呢。你快点，中间是空气墙。再跳了，你别催啊！哎，你故意的。如果我们一起跳没问题吧？你什么档次啊？谁和你一起跳？坐着说，睡着了更好移动。那我吃一个试试。你要保护好我哟。年轻就是好啊，倒头就睡。好像确实速度更快了。你醒了好重啊，快多吃几个。你嫌弃我重？对呀，你能拿我怎么样呢？六。 穿上闺蜜服，我们就是好闺蜜。凭什么我是乌龟呀？我可爱就行了，你随便。吃你的奶岛去吧，话这么多。大宝真的辛苦你了。哎呀，我这里忙坏了，又要游泳又要看路。哎，我也忙，我忙得貌美如花。神经病啊！哎哎，你会不会调啊？我都没调好，你急着上来干嘛？好了，过来吧。你别搞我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妹妹？哎呀呀，好好好，你这么玩。力度刚刚好，懵逼不伤脑，走你。我用风扇把传授球吹过去。二宝干得漂亮。我真厉害呀！哎，咋回事？你丢的有问题。你吹的有问题。 再来一次，好吧。好烦，你怎么趁我存档？终点嘞！啊，闺蜜服还没穿啊！一人一边来比赛，我先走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都说不用让我，你非要让。让你先跑，别说我欺负你。你牛还怪好的嘞！哎，坏了，这灯冲我来的，还好有共同存档。快看啊，我端的。凭什么这种活又是我在干？就凭我是你的二宝。玩尬的是吧？我警告你，别拉我头上了。小美来了，跳啊！不用你说，我看得见。人家以为党是脚了嘛，你好凶哦！你撒泼吧。 我要控制炮台，和人在面的事，你是一点都不干了。你又箱子垫脚进炮台，我再把你发射过去。不能被发射，有多爽的人有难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我准备好了。走你！哇，我好爽！完了完了，真把你打爽了。电过头了，还好有存档。衣架子看到了吗？坐上去。哎呀，谁能拒绝我这么可爱的牛牛？坏了个屁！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来吧，你抱箱子，我抱你过去。哟，玩的还不赖吗？回拉，不喊出来你是过不去吗？电太胖了，挡我视角。好好好，游戏里模型一样，你输我怕疼。六。 慢吞吞的干啥呢？有点滑脚。乌龟呀，简简单单。你回来抱我，我过不去。你好，你是哪位？老天保佑，你那边有共同存档。保佑没有啊 ？Yes， 好牛有好报。烦死了，我不管你了。二宝，别这样嘛。对面就是终点。我来了。你是前面探探路。哎，没事哎。好嘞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红牛，你混蛋，你混蛋啊！红牛吃我一棒。哎。 喂喂，我这是咋回事啊？这是你在我手上了吧？什么情况？谁叫我打赢了？公平根本不公平！我打输了还被你斩。唐夏，你皮怪厚的嘞，咱二十次才够。黄牛，别让我遇到你小子！你还有这么多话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我讨厌你，走你！你到底会不会啊？你丢你的球，其他别管。哟，我不管，你也过不去，直接丢墙上投机。过关是要看脑子啊！显得你聪明了是吧？哎呀，也没有多聪明啊。 我用电风扇帮你把床吹过去，我先把箱子垫掉。嘿嘿，不好意思，把你的床吹晕了。那我咋过去？我试试吧。你干脆游泳过去得了，反正水里没消坏。我才不要！我叫你把我吹过去。你见不得我闲啊，一天天的净搞一些死动静。能不能对准点再吹？屁股吹多了会感冒的。咋不？这是一把剑哎！你把我南辕点别误伤了。不会误伤的，因为我就是冲着你来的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再打就要把我打爽了。你玩的也太冤了！哎呀，里面全是蛋。我就不进去喽。你眼里没火啊？ 牛大，我扎疯了！哎哎，这里这么多蛋，我9啊，烦死了！这两百个呢，慢慢来吧。该说不说，翅膀是真好看啊，能不好看吗？驼背呀！我过去帮你。你能有这么好心？哎呀呀！人家不是故意的。你油慢点。那么要一点，第一是我的。我变，快上来啊！来了来了，雨后接下来滚动电箱子。我电。这变身太好玩，你过去后召唤我。把箱子垫掉先。等一下，我有那想到萎缩了，这玩意变什么？有传送球变个能炸的东西，好吧？这就个气球喽。走你！哎，你人呢？你是装傻还是装傻？ 我被炸掉了，这下好了，真炸了！我还想着这个传送球能投进呢。投个屁！放我过去，这里要变弹板，不对不对，得变聚光塔。你变鬼变穿我干嘛？正好往前扑才能变，不怪我。这下请看我表演好吧？还好我一走了，不然你非得撞墙。就说咱俩怎么会没默契呢？我召唤你过来。友情羁绊拉满了，投满5个球。够二宝不够，我再拉点。够了，接下来交给我。这里忘不了你，你只能自己投。这不失误，再来一次。你能不能快一点？投个蓝梦奇迹了。哥，你来，你都不进一个。又没投进呀。要我干什么？我怕你篮球够用，打算多拉点给你。喂喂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
看我给你变船出来。不是，还有什么你变不出来的吗？要不你给我抱点金币花花。长得不美，你想得到？你快看看船上能不能召唤我。哎，还真行。我警告你，不许拉我头上。你管得着吗？还能不能行啊？带这么多道具，没一个能过的。那我变他吗？我把你弹过去。早这样不就完事了？哎呀，好像有点歪。你别告诉我歪了，你就过不去了。看不起谁呢？我扑，简简单单。啊，对对对，就这样，回头抱我。我看到终点了，先走一步。你滚，我也滚。我抄近道，掰牛蛋。千万不能跳跃，跳了会怎样？要不你试试呗，指不定是被关小黑屋。我还不是，你等等我好不好？一起走比较有安全感。等不来一点，我都抱着你掉下去。好好，这么玩是吧？这里好快啊，你别掉下去了。要不我抱你吧？用得着抱我吗？我直接没停动过的好吧？等等等等，不能跳是吧？我扑，你怎么不走了？等前面有风快转完，干嘛一直跟着我？放心吧，我绝对不会害你。才怪！喂，红豆你又耍赖。不过这里黑屋好漂亮、啊。真的假的？你不是被淘汰了吗？右上角只剩下我一个人了，不是？估计是乐园的 bug， 你来绝对不会后悔。你当我傻啊？前面这里我等一下。怕什么？他还能把你抓下去吗？你管得着吗？重点重点啊！红牛讨厌你。